撤不走了。我现在身体状态极好，浑身发暖，手脚很灵活，我是撤不走的。来，先撤吧，把装备给我。你死之前先把装备移交。带走吧，我不要了。五一假期，五台山高海拔区域出现突发降雪及大风天气，有徒步驴友被困，并陆续发出救援请求。多位网友发布的现场视频显示，狂风夹杂着雪粒，行人难以站稳。5月3日14时，有网友在社交平台发文称，五台山中台依然风雪交加。一位亲历者评论：活着回来了，差点失温。博主卢克称，5月的五台山不是他想象中的小雪，而是真正能要命的地方。他和背包共85公斤，在风雪中无法站直身体，没戴手套的手完全失去知觉，露出的鼻子挂着冰霜，肉眼能看到冷空气从山顶扑下来。尽管如此，5月3日仍有游客尝试上山徒步。对此，应急管理局回应，执法队已在关键路口设置6个卡口劝返驴友，联合多部门提供免费救援服务。5月3号的北方。我给他的切上的啊。上就完了，那才是真。
我现在是在五台山的北台顶，然后现在是下午的2点左右，现在北台顶这边大雾，而且还开始下起了雪。现在是5月2号下午3点钟左右，我们现在在汤玉石去中盘的路上。这个天气可以说是非常的好，我靠，非常的攒劲儿，我靠，太攒劲儿了！太费劲了，我靠，给家人们看看远方的寒景，我靠，哇，那个逗啊！
这冰雹，我的车呀，都给我盖上被子了，要不然的话，这个玻璃也够呛了，盖上一床棉被。阴成啥了？这都阴成啥了不是？哇，车有点把吓的，把吓说起来了。等一下，我打手过来丢，没事，再往里走，再往里走。好了，山东潍坊突遭冰雹袭击。2026年5月3日傍晚，奎文区、围城区、诸城、昌乐等多地突降冰雹。此次冰雹颗粒不均，持续时间较短，恰逢5·1返程，对市民及游客出行、户外设施及农作物有一定影响。2025年5月3号，2026年5月3号，哎呀，这小包子的真办事，你看看吧，大美猪是吧？哎呀呀！真办事，咱包子真是能打一头疼。哎呦我操！大家好，今天是2026年5月3日，昭通下大雪了，我们来打雪仗了。哇，看看，带着孩子来打雪仗，满山都是白的。春天来了，竟然下雪了，是冬负了雪，还是雪背叛了冬？雪本该是冬的伴侣，却不顾一切跑来做春的情人。
连雪都移情别恋，更何况人心呢？雪本该与冬为。今天楼房这边这个天气咋跟10冬腊阴的天气一个道理啊？你们看乔家城头热的很呢，可以来这边了，这边凉快的很啊。兄弟们，目前呢，我是在昭通嘎，你看5月份了，还能见得到冬天的大雪啊！你们就说舒不舒服？这个是那些堆的雪人，你看堆起那么高啊！来，兄弟们，点赞上1万，我在这个地方打个胖胖，住1晚上，给要的，哈哈。磅礴，神奇昭通。现在北京时间是2026年的5月3号，我的家乡云南省昭通市大山包下雪了，欢迎来到我美丽的家乡大山包看雪。今天是2026年5月3日，然后云南昭通大山包下大雪了，你看车呀人的多得很。弟兄些，我替你们试过了，真的下雪，只当是12点过了还在厚得很。你看，要不有初步估计15公分，落雪还在大得很。哎呀，说婆婆们好玩了，我靠！都5月了，眼看就要立夏，云南却在5月3号迎来了罕见暴雪。惠泽大海草山、昭通大山包、轿子山一带，连团式的雪花裹着狂风砸落，没一会儿，房顶、树枝、路面就被盖得严严实实，路上的车在积雪里打滑难行。连北方冬天都少见这么厚的雪，偏偏赶在万物疯长的时节遇上这阵雪，地里的庄稼怕是要受影响。这天气也太反常了。
错过引擎盖好深了，错过引擎盖得有10来了吧。乖了乖了，大山包又下雪喽，还乖了乖了，这个东西们真的乖喽，雪太大了，你看。大家好，我已经来到雪山上了，昭通的大山包上。今天是2026年的5月3号，迎来了昭通最晚的一场雪，下得非常的厚，非常的有特点，就是了。不管你们是四川的还是贵州的，来自全国各地的，昭通今年以不一样的形式欢迎你们。你看看，哇，太 happy 了！好看了。今天这个5一奖嘛，倒是相当的 YYDS 了。今天从四川的伙伴些来到昭通来旅游呢，来度假，你们就是相当的有优势了哈。今天是一种形式来欢迎你们，真的是表达了我们昭通的热情。从贵州出发的时候，大太阳热得遭不住，哪个晓得云南会突然下大雪嘛？云南昭通，哎呀，衣服也不得穿，怎么办嘛？哎。爬上月球不顾学，约在一起看个电影看个鸡脚，然后再去岩洞山上看下孔雀。我不怕你对我没得感觉，就怕我们连面都见不着。这两个这腿咋是撞了？你竟是撞了！哎呀，还困吧？5月天降大雪，蔬果大棚被积雪压满。2026年5月3日凌晨，云南昭通突降反季大雪，大山包银装素裹，当地蔬果大棚顶部被厚厚积雪覆盖。受强冷空气影响，昭通气温骤降6到10度，罕见飞雪给当地农业带来不小冲击。大美昭通5月下雪。云南省昭通是朝阳区大山包风景区啊，云南省昭通是朝阳区大山包风景区。昭通四季如冬，买场皮海3天抓通，不是下雨就是刮风，白天靠太阳，晚上靠红龙。你的句我爱你，昭通连下3天雨，昭通哪有真情在？花椒树下谈恋爱，3斤花椒穿3000人，花椒不嘛真嘛？昭通四季如冬，买场皮海5月3号大山包下雪，12点钟正在还在下，车辆一起上来正常都可以，你看全是雪。一路上来全是车和人，要来玩的尽快点。
紧急突发。2026年5月3日，广西钦州遭遇强降雨，暴雨橙色预警拉满，城区主干道积水严重，大批车辆被困，市民出行全面受阻。当地多部门迅速奔赴一线抢险排涝，全力保障市民生命财产安全。哎呦！ Hello, my name is Chun Boy. Today is very hot. The sun is very big. 出街記得戴頂帽，唔係曬黑嗰啲鬼佬。出門記得擦防曬，唔係就曬到你仆街。冇咩做你恨啊！5月3號清早哈，这当前已经跑到这边了，可能要来是第二期，我们车已经开不出去了。